大家好，今天推荐一款比较好用的 SEO 工具，就是这个 Keywords Everywhere。它其实是一个插件，就是一个扩展程序。我们可以看到它支持谷歌浏览器、火狐浏览器以及这个 Edge。我们所要做的就是点击这个 Chrome，然后把它安装起来，安装扩展程序。因为我这边已经安装好了，所以说它这里显示是这个样子的。如果你没有安装的话，你直接把它装进去就可以了。装进去之后，我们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这个就是我们所安装的这个插件，然后点击这个按钮显示高亮，然后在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工具。那么这个工具有什么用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介绍，它 supporting 50 websites with leads, features and metrics，它支持这么多的一个平台去使用，比如说这个谷歌 Search Console，然后谷歌搜索以及谷歌分析、谷歌 Trends 等等，然后它同时支持了其他的一些浏览器，像必应啊这些，还支持第三方平台，比如说eBay、Etsy，然后这些亚马逊这些，然后它支持社交媒体的一个数据的抓取。后面的视频我会一一的教大家怎么去在这些平台里面去使用这个工具去做 SEO。然后我们把这个工具给它装好之后，我们可以点开这里，然后点到 Settings 这个地方。Settings 这个地方，当我们买好之后，我们需要去找到我们的这个 API key。只有你把这个 API key 放到这个地方，然后 validate 一下，你这个工具就可以使用了。那么我们刚开始怎么样去获得这个 API key 呢？我们可以来到这个官网首页，然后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 Get API Key，然后你输入你的邮件，然后同意这两个条款，然后点击把这个邮件发送给你，然后你在你的邮箱里面就可以收到这个 API Key。这个是我们怎么去安装，然后怎么去获得 API Key 的一个方法。当我们做好这些工作之后，我们会来到之前说过那个地方，就是 Settings。然后在这个设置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它有一个 country，country 就是国家，就是我们想抓取的数据是哪些国家的。他们现在只是支持这1、2、3、4、5、6、7个国家，然后还有一个是全球。一般的话，我们都会选择全球。然后这个是 currency，就是你的货币，货币的话，它默认的也是 USD dollar 美金。下面这个地方是它的 data source，data source 就是它的一个数据来源。第一个是来自于谷歌 Keyword Planner，然后第二个是 Keyword Planner 加上这个 Clickstream Data，就是这两个渠道，默认的也是这两个渠道，我们就默认这里就可以了。然后这个地方它显示了一些选项，就是你获取的数据它显示的一个指标是什么，像这个搜索量啊、CPC 啊、Computation 啊、Trends 啊，这些都是有显示的。然后下面这个地方这个指标是什么呢？就是当你这个关键词的搜索量，比如说大于1000的时候，然后你的这个 highlight CPC 如果大于0.1，然后这个 highlight computation 大于0.1，这些数据你都可以自己去设置。当它们达到这个数值之后，它这个关键词上面会高亮的显示一个绿色的颜色。就像比如说我之前做的这个一样，这个地方它可以去显示一个高亮的绿色。然后我们再回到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有个 supported websites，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那15个，我们可以把这些全部打开，或者说你不需要哪个的时候，你可以把它关闭，这是你自己设置的。在这个地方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在你显示的数据里面，它会显示哪几个卡片，就像这个地方我们显示的这个 related keywords，然后 people and also search for，然后下面这些卡片 long tail keywords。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 show difficult matrix 展示，这个 keywords difficulty KD，然后展示这个搜索的趋势，然后展示这个什么 YouTube advanced matrix，然后展示这个 add all keywords button 这个按钮，然后显示这个导出的这个选项啊，所以这些地方就是在你的一个
使用你这个工具的时候，它会显示哪些东西，像 export 呀、add all keywords 这些显示的一些选项。这里你可以把它全部都打开。然后下面这个什么 location of matrix 就是这些指标的一个位置，它是选的是 on the search box， 是选择是显示在这个搜索框的这个下方。就比如说在这个地方，我们这些都是自己可以去调整的。今天我们只是大概说一下，重点是说了它的这个设置，以及它设置后台的一些具体的含义，然后具体怎么去使用到每个浏览器、每个社交媒体 YouTube 以及每个第三方平台怎么去使用，到下面的一些视频再说。好，谢谢大家，我们下个视频再见。